十一小姐，好巧啊！不算巧。我在不来梅一周了，一直想见你。没听你哥说起过呀？他没跟你说吗？嗯。那可能是怕你误会吧。误会？误会什么？他跟我太太。 和你太太，你可能不知道吧？我哥和我太太同家人，有过一段婚约，那是很早以前的事情了。也因为这件事，我太太上学的步伐一直紧跟着我哥，他们算是从小一起长大的。 后来因为一些事情，婚约解除了，然后他和我结了婚。这其中的故事还挺复杂的，如果你想知道，可以去问我哥。这个应该是属于你的。 我非常的珍惜我现在这段婚姻，不想因为一段陈年旧情就把它毁了。所以我希望你和我一样，保持沉默，不要把事情闹大，但是一定要解决它。再见。再见。 回来了，在这儿吃东西啊！我今天碰到你弟弟了，他找的你啊。嗯。这个戒指是他给你的。嗯。 是不是还跟你讲了我跟佟家人之间的关系啊？嗯。讲了多少？要不要我再补充一些什么？你不怕我生气啊？我相信你是有思考能力的人。这是你弄丢那个戒指吗？ 没人会这么傻，把刻有结婚日期的戒指当做礼物送给别人。可能谁捡到给了佟家人，让你弟弟误会了吧？你能这么想，我很开心。你不和他解释一下？不用解释啊，我跟他没什么好解释的。我跟佟家人从小就认识了，我们上的都是同一所学校。 也在一起留学，就是在同一个研究院里，偶尔在合作上也有一些交流。后来，他的姐姐嫁给了我叔叔，我们就取消婚约了。再后来，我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他就跟文川结婚了。他姐姐？就是小人的妈妈。那？ 在你家没见过呀。小人的妈妈在小人几岁的时候就去世了。十一、嗯嗯，之前我对于婚姻没有任何的想法，都是遵循家里的意见。 如果有什么做的不对，让你不开心的地方，我给你道歉。让你为过去的事道歉，显得我不讲道理。昨晚外婆还打电话叫我，说夫妻之间不要处处的讲道理，要讲感情。她跟我说，如果我惹你生气了，让你不高兴、难过了，我就要先道歉。 这样的话一定不会错。他知道我来了。知道。你看着我干嘛？你真的不生气啊？真的不生气。哎，你在德国最好的朋友是谁？ 德国最好的朋友就是我之前一起住的室友，那请他来好吗？我想认识你朋友。可以啊。嗯，中餐他吃得惯吗？你给他做过吗？吃得惯，我之前经常给他做各种的面。我大中华的美食被你说得好贫乏，等着。 买这些。我现在才发现，你写的字真的挺好看的。让你看菜，你看字干什么呀？走了，快快快，快去买菜。是云氏做的吧？看得出来。 我们是做这个的，我一眼能看得出，是不是周顺成送的？他和你说过？那，我是猜得到的。为什么？嗯，他最敬重的一个导师送给他的毕业礼物，就是一块陨石。他还开玩笑的说，他中国太太常说。 中国情话里面最常见的话就是“把星星摘下来送给你”，所以老师说让他留着，送给以后的太太。我们都以为他不交女朋友是条件不允许，后来通家人说。 这小子家里的条件很不错的，就是没物欲追求。哦，哎，回去了，回去了。小夫妻难得一见，不打扰了。一切在带爹给谁订的什么对当看面你 那天为什么送这个？有什么意义吗？没什么意义啊。随便送的。随便送的。如果非要说有什么意义的话，人类的第一件铁器，就是陨石做的，这样算不算是意义非凡啊？ 怎么，想让我铭记铁器时代的起源、啊？走、嗯，我带你去个地方。哎，去哪儿？你今晚没工作？我今天想多抽出,出一点时间来，好好的陪陪你。 在这里等我一下。哎 没事吧？没事没事，别怕，我在这呢，别怕别怕。 睡着了，吓坏了吧？当时只有他一个人在车里，如果我也在，还能好一点。嗯，事出突然，又在陌生的地方，肯定更害怕。我已经叫律师去警察局问了，他刚来没几天，你实验室那边又出了问题。 杯热水吧。还在想刚刚的事情、啊？不是故意想，就是一遍遍在脑子里过。刚刚只是单纯的意外，我们去了那家花店。 附近有一个大厦，大厦里面的商铺，两个长期雇佣的物流公司起了一些冲突，我们只是运气不好，恰巧碰到了。嗯，我原本是想去买一束干花送给你，谢谢你做的晚餐，没想到竟然发生这种事情。 你都安慰我一整晚了，说点别的。有一件事情，我本来想在买完花之后再告诉你的。什么？工作交接比我想象的要麻烦，所以这次可能要你自己先回国了。 那要多久你才能回家？这个还不清楚、啊。工作嘛，没办法的。尽快。一定尽快。唉，我能做点什么？ 让你开心点吗？说点花言巧语哄哄我。我长得很好看，对吗？是不是在你认识的人里面算好看的？或者有比我长得更美的？没有，没有比你长得还好看的女生了。 像许愿再拥抱几个永远不会改变用同样热烈的晴天给你我的情真一切感谢你在身边你在想什么呢啊为什么不吹干头发 我这几天一直在开会，耽误了很多工作，今天可能还是要忙到很晚。 我睡了，你先睡吧。要替你关门吗？啊不用。那我不会吵到你啊。不会啊，不关门我才能听到你的声音，听到你的声音我才会放心。